但是目前你会发现，哎，奇怪，点下去没有，为什么呢？通常，哎，对，通常都是错误在这里，这个星号，因为你没有 save，它就不会登记啊，哦，所以你改完之后还要做一个全部储存的动作，储存完毕之后哦，你再把这个 ID 点下去，应该就会有 T01 B01，这个是出现的话，就是一定要做 save 动作，哦，然后再来一样的方式，就是哈，哦，这边也是一样，把这一串哦。我习惯这样啊，就偷懒一下，搬过来，然后把这个搬过去，这边中间加个等号，让它强制转型为一个 button，也就是把画面上面找到的东西怎么样呢？然后呢，在 list 哈，也是一样点打一个 F，翻一百打一个大 R，大 R 就登录档哈，然后点 ID，点 B01 哈，把这个地方登录进来，然后找到 OK 之后的话，这个部分就是宣告之后的话，那。原来在画面上的元件，这时候就跑到程式里面了，我就可以做什么呢？做后续的动作。那因为我要在 button 上面建立一个什么？建立一个事件。那最简单的方法哦，因为时间比较不多，所以我大概讲一下。如果你要在 button 上面就 B01 点建立一个什么呢？建立一个事件的话，就是你要让它点击的话，这边要需要一个叫做 listen 呢，哦，listen 的，所以。那个 listen 呢，就用 set，好，你会发现在 set 当 on click，所以你就打一个 set 大写的 O，它就跳出什么呢？这边好几个嘛，set 什么呢？当 on click 发生的时候呢，你这边可以设计一个什么 listen 呢？那这个 listen 呢，就是有点像随时 scan，哎，这个有没有 user 按下去的动作？如果有的话，那就会产生一个事件。点下去之后的话，它 listen 呢接收到之后。那你就会后面有个实作的方法。